以为来赶马甲住了两天，栽的粮食提前吃完了，今天给他俩炒个饭凑个吃吃，简直猪妈给你们做饭，一够一个小笨蛋。胡萝卜，来点狗蛋最爱鸭肉汤，两块鸡胸肉，我们吃剩的大米饭，想为喜宴来了魁美女。终于要开饭了，我去叫我哥。你别说，还真别说，真的好香呀，差点忘了放鸭肉。吃完出去逛街，逛完回来又关机了。